把车给我洗一下。好嘞哥，好嘞好嘞。你干嘛呢？我这么贵的车能这个不擦吗？你给我擦坏了怎么办？去把老板给我叫过来。去，一看就是农村来的。怎么了哥？你是他哥吧？我这么贵的车能用那个不擦吗？你给我擦坏了怎么办？不好意思哥，我弟弟他岁数小不懂事，我们农村来的，不知道哥你这车这么贵呢，下次一定注意。还下次？哪他妈有下次？滚。哥，这活我他妈不干了。你现在觉得苦，觉得累，觉得生活在折磨你，多想想你家里年迈的父母，我们已经不再年少轻狂了。最后我再告诉你一句话，我们都是农村里走出来的孩子，不能拼爹，只能拼命。喝一杯肝肠寸断，爷们就要勇敢去承担，因为我要变成你的山，悲喜从不会写在脸上。